好，来看到花莲县秀林乡道拉斯文件站，在秀林乡公所和亚洲水泥公司的辅导和协助之下呢，让长者们可以安心的来这里学习成长。为了提供文件站一处属于自己的厨房，亚洲水泥公司也赠予货柜厨房屋，让厨娘能够是安心料理午餐给长者们。秀林乡长王玫瑰、亚尼花莲副厂长佛国民、秀林乡民代表连一龙共同跟长者同欢感恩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把幸福传递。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世界更美丽。道拉斯文件站从我们刚开始的起步，大家吵得那么凶，到现在有所有的资源进来，有亚洲水泥的货柜屋进来，其实大家都很感动。因为在社会企业的上面，其实我觉得亚尼做得非常的成功，就是我真的是由心的佩服的一下，他们做得真的非常好。在秀林乡部落教育协会理事长郑秀莲的支持之下，亚洲水泥股份有限公司一员道拉斯文件站来自赠货柜厨房屋。亚洲水泥副厂长表示，公司本着取之社会回馈乡里的理念来协助乡亲。从看的那一天到货柜落脚一个礼拜，因为我一直催这个事情不能拖，这么多老人在那边用餐，在这种环境是不好的。所以那时候我有跟叔叔讲，以后有类似这样的问题，直接跟我们亚尼讲，因为我们这个秀林村这边是我们最棒的乡亲，敦亲睦邻，这个已经不是口号了。秀林村长周玄德则是感谢秀林乡的王玫瑰大爷的协助，以及亚尼公司各界的好朋友们的支持。另外，秀林乡民代表林一龙也加码向亚尼和台尼公司争取相关设施。刚才前面讲的，我透过计划书出去了，那亚尼如果 OK 没有问题的话，还有愿意就应该真的有啊！要不要谢谢叔叔？好，打开的班了哈。然后我也跟台尼要了哈，然后他说应该 OK 都没有问题。要到的话，我再跟你们的负责人讲，好不好？我在这里真的很感谢你们，我在这里哦，用心的做了大概快4年，做了这个文件站，也是不是很简单的事情。从开始到现在，有这个成果，一定是靠我们公部门，尤其是我们的所长，就是我们王乡长，谢谢你，文武真好。秀林乡长王玫瑰表示，上任之后就积极争取各部落文件站的设置，今年获得原民会核定崇光文件站以及河中文件站的成立，在他任内有14个文件站成立了。你看我们的老人家哦，最近反而是老人家哦，那个身体顾得比较非常好，反而就是没有参与文件站的老人家就身体会比较弱。为什么？就是每天都会很孤单，很寂寞，心里就会很空虚。心里一空虚呢，想很多就会变成忧郁，就会很烦，所以真的很棒。所以很多的工作，其实秀林乡公所这3年来也是联合了我们的文件站，包含你们老人家有一些的活动，都是公所来协助。秀林村长周贤德表示，相当感谢秀林乡公所和各界人士的帮助与协助，让道拉斯文件站的软硬体设施相当的完备。尤其有任何需要也会立即的争取，让长者们来到文件站不仅有宿舍环境来学习成长，同时也以感恩以及感谢的心来营造快乐幸福的秀林。记者九龙一熊小老。